钟欣桐和未婚夫赖鸿国这天于洛杉矶举行婚前派对，现场以紫色和粉红色鲜花布置，非常浪漫。派对以午宴形式举行，宴请约60名亲友，好姐妹蔡卓妍、容祖儿、郑希怡担任伴娘团，而 Yumiko 的女儿梁静静和阿娇的干儿子则担任花童。阿娇这身中门大开的婚纱是由祖儿和阿萨挑选的，这品牌可是连凯特王子妃都很爱穿的呀。开始致辞时，新郎新娘和伴娘都大哭，现场气氛十分感动。之后赖鸿国更与一位宾客准备了惊喜，几场弹奏场内钢琴，献唱陶喆的《爱很简单》，要送给未婚妻阿娇。另外在抛花球时，阿娇就抛都没抛，直接交到阿萨手中，充满着对姐妹的爱和祝福。不知道阿萨什么时候会结婚呢？香港报道。